锋 31A 是目前中国技术水平最先进的陆基和力量，和前辈东风5相比，虽然投射当量和射程上都有不及，但是这并不影响他在火箭军内的地位。前几年农耕台无意的一个镜头曝光了他所能携带核弹头的最大数量，实际上战略和武器的战斗部内部都装有数量不等的小弹头，在国际社会上，这样的小弹头被称为分弹头技术。这种技术是为过去战略核武器只能打击一个目标而做出的妥协。比如说，过去的战略核武器总当量为1000万吨，通过分弹头技术将其分为5个当量200万吨的小弹头，出目标打击能力从1升至5。而东风 31A 可携带6个核弹头和4个诱饵弹头，诱饵弹头主要是在突防时迷过对方的反导系统，打击不具备反导能力的国家时，则可以改为10个核弹头。东风 5B 虽然投射当量大，射程远，但是它暂时生存能力不佳。而此前东风 31A 的改进版东风 31AG 虽然在技术水平上相比东风31要好，但是也仅仅只是过渡。火箭军一直在等更先进的东风41能够趁早服役。不过对于东风41来说，如果它的分弹头技术未有质的突破，那就很难动摇东风 31A 的地位。东风 31A 在携带实弹头满载荷的情况下，射程不低于7850公里，如果减轻载荷，最大射程甚至可以达到11300公里。东风41如果要想服役，那就必须在分弹头技术上有所突破，而且关键的投射范围还不能低于东风 31A。 之所以如此，主要是因为中国的潜在假想敌的目标高度分散，在打击这样的目标时，就需要导弹具备相关方面的性能优势。玩过红警的朋友应该知道，开局若无法将对方击败，后期的持久战是非常熬人的。比如说盟军数量众多，高度分散的电厂、基地、兵厂和战车工厂就需要慢慢打，而核弹攻击一次只能打击一个目标，而且不能保证一次摧毁基地。如果有分弹头技术，那么就能在打击基地的同时兼顾电厂。历任 WK 尊重内容，从尊重作者开始转载合作，请私信联系我们。